北分局澳花派出所于今日12月2日12时33分接获报案，在宜兰县南澳乡台九丁线46.9公里处的南下车道发生自小客车自燃火烧车的事故。那经警消人员立即到场了解，是一名64年次赵姓男子驾驶自小客车行经台九丁线46.9公里的时候，他由北往南行驶，因车辆前方引擎处不明原因冒烟起火燃烧，立即停靠路旁等候救援。那车内驾驶及乘客合计两人均无人受伤。现场火势已于13时15分扑灭，那该处道路呢也在13时30分恢复双向通行，那交通恢复顺畅。那苏澳分局呼吁用路人行车上路前请务必做好车辆安全检查，如行进中发现车况异常时，应紧速开启方向灯及警示灯并注意后方的来车，将车辆渐离车道之后停妥在路侧来等待救援。